蒸鸡蛋最简单也最困难，有没有感觉网上博主好像就好了，但是自己在家里做的时候就因为其实蒸蛋是有很多小技巧的，你没有理解蒸蛋的基本原理，你就是不懂得录音的基本原理。鸡蛋就这样随便往里面一放，然后搞点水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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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下，锅上一放，开火就行了呀。难吗？已经十几分钟了，超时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的蛋肯定是稳稳的。失败了，根本没有什么难度啊！我就问你们成功不成功嘛？看一下嫩不嫩啊？嫩不嫩？今天我们就简单的拆解一下蒸蛋的万能公式。从头开始把所有的细节都给大家讲清楚，主要目的就是实现一个持续的、缓慢的、均匀的升温。大家在选择蒸蛋的容器，不要选择这种生的，太生的话边上熟得很快，中间还是稀的不成型。一定要选这种敞口的浅的盆子，不要选不锈钢盆。不锈钢因为它太薄了，热量很快的传导到蛋液当中，就会导致中间会出现蜂窝的状态。我这边用3个蛋，大概150克左右，先把它打散。关于放不放盐，我的建议是放，因为放盐能够更好的加速蛋白质的凝结。但是我这边选择的是放酱油，因为我像我外婆了，我外婆蒸蛋都是放酱油蒸的，蒸出来会有点颜色。我奶奶也是。接下来就是水比了，1.5到2倍之间，1.5硬硬的，2.0很嫩。我这边是150克，那1.5倍是多少呢？225克，2倍就300克，那我们就用260、270的水就可以了。还有就是每次都要用这个称，不是很麻烦吗？所以我之前也跟大家说过，在家里做饭一定要对自己家里这些器皿的大小、重量有点感悟。比如说我这个碗，它倒满了就是250克，这是开水，然后再兑点冷水，这样1比1兑好。这个水要是温水，让这个蛋液已经有一点的温度，水蒸气和它反应的时候，它的温度上升就不会那么夸张，不会那么快。升温过程就会变得很均匀。270克的水啊，然后我们要把泡沫炸掉一点。有人会说加不加保鲜膜？加个保鲜膜会有什么好处呢？防止水蒸气进入太快，一下子就让它成熟了，那样就不好。防止水蒸气滴到上面去，但其实不太会。锅盖不都是有弧度的嘛，它不会滴到上面去的。好。稍微特殊的地方，用冷水来蒸，整个蒸的过程当中，它会有一个升温的过程。如果你一开始里面已经上气了，蛋一进去之后，表面就会迅速的凝结成蜂窝。我们冷水上锅，开猛猛的大火，水滚之后，你是能明显感觉到这个地方上气了，直接转小火。我们尽量是这样，蒸一个蛋8到10分钟，如果蒸2个蛋就加3分钟，3个蛋再加3分钟，或者加2分钟这样。蛋液多了，水多了，它蒸的时间稍微长一点，其他没什么讲究的，就这样就好了。15分钟了啊。这里有一滴水滴进去了，锅盖不都是有弧度的嘛，它不会滴到上面去的。它上面有点平，冷凝水可能会凝结到这个边缘，然后滴下来的，盖一个保鲜膜，戳2个孔。如果你是这种锅盖啊，弧度的锅盖，凝结之后它的水会沿着这个杯壁下流的，就没关系。但是整个蛋你看状态是 OK 的，很好的，很嫩的。随便在上面画一点线，倒一点点香油，然后再来一点点生抽，葱花往上一撒，这蛋的状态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能不能入得了你们的法眼？很轻松的，没有难度的。好的，你已经掌握了蒸蛋的基本原理了。接下来就是举一反三的时刻。我想吃个海鲜蒸蛋，你想吃什么都可以，肉末蒸蛋逻辑上都是一样的。我们把虾简单的去壳、去虾线，老套路了，大家都会啊。开一下背，让成品更好看。烧一锅水，生姜倒进去，料酒来一点。文蛤吧，这个它沙不多，煮1分钟，煮到它开口就可以了。网上很多教程是用文蛤的汤去蒸，我觉得不行，这个文蛤的汤会有腥味。为什么要用浅盘子？还有一个重大的作用，浅盘子它能够方便你造型，让这个壳露出来嘛。把虾也放进去啊，盐的重量大概是鸡蛋重量的1%，我现在是1比2啊，很嫩的状态。太多了是不是？盖住了，开大火，水开转小火。你们肯定看过，开火蒸的时候留一个缝儿，为什么？它要降低它的温度，不要让它温度升得太快。其实我们之前还教过倒立芙蓉蒸，那个是我半夜偷吃的，可好吃了。就把我们这个酱油汁儿，我烫就行了，就完成了。花甲我特别喜欢，原因是什么吗？抓起这个花蛤的边边，嫩吗？还可以啊。好个。有的人说我就爱吃蜂窝的怎么办呢？这不巧了吗？一模一样的蛋液，一模一样的水比，一模一样的盐含量，水开了放进去，盖上盖也是大火蒸，是不是就有蜂窝状了？是不是就不光滑了？它为什么看起来还这么嫩？是因为我放了1比2的水。如果你放1比1.5的水，那就是纯纯的硬的蜂窝。然后很多人判断不了什么时候水开。如果是自己家里的这种燃气灶，1升的水大概3分多钟就能煮开，2升的水就是6分钟，3升的水大概就是9分钟。所以你自己心里有一个数，锅能放多少水，煮多长时间，这是第一个判断方法，就是时间。第二种方法就是煮开之后它是有蒸汽从锅边漏出来，这时候关小火，几乎就可以说不用管它了，12分钟、15分钟，其实它的口感影响都不是特别大的。我们来简单总结，首先。我们要记住，让它持续缓慢的升温，是我们做出完美的嫩嫩的鸡蛋的关键。你只要理解我们所做的所有操作，都是为了能够让蛋液的成熟更加均匀。为什么我们要用小火上锅去蒸？为什么有的人开大火需要留一条缝？为什么在蛋液上面分层保鲜膜来隔绝空气？又为什么要选择这样敞口的浅的盘子？都是为了能够让冷凝水凝结到蛋液和容器表面，温度进去的过程更加缓慢。你只要理解了这个逻辑，你就知道我们应该怎么做。
做了，就反正还是有一点点小技巧吧，好吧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拜拜。